柳营八翁村八老爷，洛龙村，嗯。红星宫，红星宫。哦，这什么树啊？这什么树、啊？结那个种果实啊？榕树也会有这种果实啊？哦，好多鸟在吃呢，好多鸟在吃这个果实啊，榕树的果实。八翁村呢，洛龙村呢，有牛的家呢。哎，有牛的家，八翁村、洛龙村，哦，有牛的家。好用心哈、哦。八仙人，嗯，竟然还有八仙人。嗯，火车路快要到了，哇，火车路。